索尼 X25X95EL 电视作为索尼的旗舰级产品，凭借其卓越的性能和视听体验，成为了当今市场上备受瞩目的高端电视。这款电视集成了索尼的最新技术成果，将观影体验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评论区置顶处有索尼 X285X95EL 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首先，从外观设计上来看，索尼 X285X95EL 采用了极简主义的设计理念，超薄边框和无痕金属机身让整个电视看起来非常高端。同时，该电视还支持壁挂安装，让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调整电视的位置，让家居空间更加美观。在画质方面，索尼 X285X95EL 表现得非常出色，采用 QLED 显示技术和先进的 4K 分辨率，让画面细节更加丰富。同时，该电视还支持 HDR10+ 和 Dolby Vision 等高动态范围技术，让画面色彩更加鲜艳，明暗对比更加鲜明。观看电影或电视剧时，画面质感非常细腻，给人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。音效方面，索尼 X285X95EL 同样不让人失望，采用多声道设计和先进的音频处理技术，让声音呈现出立体的效果。无论是低沉的炮声还是细腻的雨滴声，都能精准还原。搭配电视内置的音响系统，让人仿佛置身于电影院中。此外，索尼 X285X95EL 还拥有智能化的操作系统，用户可以通过语音控制或手机 APP 轻松实现开关机、调整音量等操作。同时，该电视还支持与其他智能家居设备连接，让你的生活更加便捷。综上所述，索尼 X285X95EL 凭借其出色的画质和音效表现，以及智能化的操作系统，成为了当今市场上备受关注的高端电视之一。无论你是电影迷还是游戏爱好者，这款电视都能满足你的需求，为你带来无与伦比的视听盛宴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索尼 X285X95EL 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